南京啊，帅哥，南京的拿瓶水喝。我们苏州是热情好客，拿瓶水喝 OK， 帅哥拿走。啊不来，我不行。10块的10块的就是10块，这两个，我是小学4年级毕业，帅哥有时候说话语无伦次。我简单的给你介绍一下这亲爱的帅哥啊，10块的按照我们公司规定是3个肉串，老板今天高兴给你拿4个肉串，你说行还是不行？行。成交。15的是5个肉串，2个素菜，3张饼，老板决定给你拿6个肉串，你说行还是不行？当然行啊。为什么你知道吧？你一表人才，亲爱的说，我简单我看出来。OK， 那要15的。OK， 下面开始我的表演。这个是羊肉串哈，不是羊肉，亲爱的帅哥，没有羊肉，没有牛肉，全部都猪肉。猪肉串 OK。如果要是不好吃，不好吃啪退钱，立马退啊！这个立马啪就是不好吃啪把钱退给你了，不要走任何程序。2张饼呢，口感好一点，3张呢？那两张。OK。还有什么无理的要求？我的要求应该还算合理吧？来，帅哥，来把手伸过来，这个交接手续得有，还要交接手续。我说1、2、3拿走。来，帅哥，1、2、3，走起 ！OK。哇塞，好吃，听明白了吗，帅哥？听明白了。OK。你听我说，帅哥，第一口感觉不到，第一口感觉的都是饼，从第2口开始，这个美味，我觉得第2口开始肉香感已经开始往外冒了。今天这个饼也非常 OK。来取之后我也感觉非常的 OK， 今天这个钱不用退了，对不对？不对，这个谢谢帅哥，都认可。帅哥，咱们吃的是心情，吃的是味道，吃的是感觉，每天要开开心心的就行了。OK， 你这个摊子到处回响着 OK 这2个字。OK。帅哥，南京的拿瓶水喝，拿走。不来，我该多少钱我付你钱。不要钱。不，你又给1瓶不行了。2个人给1瓶，不能说外地过来的伙伴就免费，不能这样子。妈，外地人都来了，热情好客，尤其做这种小摊生意的嘛，该多少钱多少钱。没关系，帅哥，我今天一定要付钱 ，OK 不 ？OK？No， 那2瓶水是老板的心意，送你喝 ，OK？ 这个饼钱你给我就给我了，听明白了吗，帅哥？你表人才，帅哥，今天你听我说，我给你拿，我要跟别人说，这那么多人，太正常。为什么给你拿这几个，你知道吧？你看这几个呢，我过意不去。穿的是新的员工来穿有点小，听明白吗，帅哥？我给你拿5串，5串算3串，听明白了吗？OK， 来，亲爱的帅哥，把手伸过来，又是仪式感。1、2、3，走起！谢谢。好，没关系，帅哥。啊，感谢。我要走了。机长啊，好 ，OK。来，帅哥，来，OK。你太热情了，大叔。基本上是热情好客，苏州都这样。你这个公司肯定会越做越大。本公司呢，就是总体来说，人员呢，我是老板啊，他是我的秘书。这是。上边还有2个小工 ，OK， 总共4个人。机长 ，OK。好，生意兴隆，老板。好，拜。这个 OK 大叔的猪肉卷饼，论口味的口感，我打4颗星。以上观点代表4哥本人。OK。